不是不信任你，是时代让你骗怕了。啊？不是你心跳是要开的，我说吴公子，你肯定没有说，说吗？你说都没说，你咋又骗我耶？咋又骗我耶？这啥吧，我把作业给你拿出来。语文作业是2张试卷，做好。这是语文的2张试卷，这是数学的1张试卷，智能训练往后面写4面。哦，都检查了。都检查了。都说了。这一面。OK， 这是英语的4面，1面、2面、3面、4面。然后这个是语文的2张试卷。检查吗？少了。啊？少了。都少了。对，都少了。确定？确定。那这个空是啥意思？哪个空？这个空是啥意思？太小了，没看见。那你少了还能没有纠错出来吗？没有啊，那个他那个遇到空题的话是直接跳过，我之前试验过。袅咋写？我查查字典。或者说，爸，我想问一下，你是怎么练成这眼尖的眼力的？你数学少了吗？你做好，你数学少了吗？少了呀。这空题搁这空了干啥？这空题搁这空了干啥？那你少的前提不是讲你光少对错，你自己你这个试卷你空的题你给他先给他看好写完呀，做好写，咱是有态度。我不是讲你那东西，我现在注重是你的态度，学习态度。客官啊，决定我给他扫一下子，我就看看你到底是对是错，我管啊，不是不信任你。是时代让你骗怕了。嘉航，不是你心跳是要开的，我说吴公子，你肯定没有说。说吗？其他2个。没说都没说，你咋又骗我耶？你为啥会骗我呢？你说一下子就咋了呢？咋教不懂呢？你这说一下咋了？你这是死鸭子嘴硬，我都检查到这门口了，还在那正楼检查了。我一直气啥气，到现在没明白，我现在气啥嘛？你现在给我折磨，我是因为啥哪方面折磨我嘛？我是逼着你学习了，我是逼着你干啥了？我是。辅导班，你同学都是上辅导班的，我从来不给你报辅导班了。叫你学类的少年宫什么啥学类的，篮球、羽毛球什么啥的，航模啥的都不是你喜欢的。对，我跟你讲，你学过新东啥的吧？就想让你帮你的态度，你城市个管，做个城市的小孩个管。你别笑。说谁作业给作业了？你不是作业我让你抄那个本让你抄吗？赶快订正少不要有一题错题，错的赶快纠正，看看为啥错。你这2天考试了，你自己个管给你自己督促你自己。好。The next day. 说谁作业给作业了？